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们中文学习频道，我是你们的老师小兰，很高兴又和你见面啦。你最近学习中文还顺利吗？有没有觉得有时候不知道怎么学才好？今天我们要聊一个非常实用也非常真实的问题。你找到好方法学习了吗？学习语言没有捷径，但如果方法对了，事半功倍。如果你也正在摸索怎么学中文更有效，那这一集一定对你有帮助。我们一起来聊聊学习的方法，看看有没有适合你的好方法吧。其实我一开始学习中文的时候，也跟很多人一样，不知道该怎么开始。那时候我买了很多书，每天看一点点，但很快就觉得无聊，而且记不住。后来我也试过背很多生词，做很多练习题，可是总觉得学了就忘，越学越累，心里也越来越没有信心。我还记得有一次，我努力背了整整2页的生词，第二天一半都忘了。那个时候真的很想放弃。直到有一天，我偶然听到一个朋友在用中文和别人聊天，说的虽然不流利，但很自然。他告诉我，他每天都会用中文记日记，还会模仿别人说话的语音语调。我听了之后觉得很有趣，就开始尝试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一句话都写不完整，说话也结结巴巴，但是我坚持每天写3句话，哪怕很简单，也坚持写。比如，我会写，今天是星期3，天气很好，我吃了米饭和鸡蛋。慢慢的，我发现自己记得单词快了，说话也不再那么紧张。后来我又开始听中文播客，一边听一边重复说出来。我不在意自己说的好不好，只要敢说敢读，就已经比以前进步了。我还给自己做了一个小小的表格，把每天学的单词写下来，隔2天就复习一次。这样坚持了1个月，我真的感觉到变化了。看视频的时候，我能听懂更多句子；说话的时候，我也能更自然地表达，不再害怕出错。所以，我特别想告诉你们，一开始找不到方法是很正常的。每个人的学习节奏和习惯都不同，有的人喜欢读书，有的人喜欢听，有的人喜欢写。也有人靠和朋友聊天来进步。重要的是，你要去尝试，找到适合自己的方式，然后坚持下去。如果你觉得一种方法学不进去，那就换一种，不用害怕，不要气馁。因为连我也走过很多弯路，才慢慢摸索到适合自己的方式。如果我可以找到适合的学习方法，你也一定可以的。继续往下看，我们一起来看看什么样的方法才算是好方法。那我们怎么知道一个学习方法到底好不好呢？其实我觉得一个好方法不一定是最流行的，也不一定是别人用的，而是对你自己有效，你自己能坚持的。根据我的经验，我总结了3个小小的标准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。第一个标准是，这个方法你能坚持吗？有时候我们刚开始学得很有劲，做了详细的计划，可是3天之后就放弃了，那这个方法再好也没有用。比如有人说每天背100个单词，看起来很厉害，但你真的能坚持吗？如果不能，不如每天只背10个，但天天都背，这样反而更有效。所以坚持是第一个关键。第二个标准是，这个方法有没有帮助你真正用中文？很多人学中文只是记单词、做题目、看语法，可是不会用。语言是要说出来、听进去的。如果你学了很多，但一开口就不知道怎么表达，那说明方法可能需要调整。比如，你可以问问自己，我今天有没有说中文？有没有听中文？有没有用中文写一点东西？如果你的答案都是没有，那就要想办法把语言用起来。
像我刚才说的，写日记、听播客、模仿对话，都是可以让你用中文的方法。第3个标准是，这个方法有没有让你感到开心、轻松？当然，学习不是一直都很有趣，有时候也会累。但如果一种学习方式让你每次都觉得压力很大、很烦，不想学，那它就不适合你。比如，你喜欢看动画片，那你就试着用动画片来学中文。你喜欢美食，就看看中文的美食节目。你喜欢唱歌，那就学一首中文歌。这样学起来不仅不会无聊，反而更有动力。学习不是苦差事，而是我们和这个世界沟通的桥梁。所以，一个好方法要能让你坚持，要能让你用中文，也要让你觉得有趣、有动力。如果一个方法同时满足这3点，那它就是对你来说的好方法。而且，这个方法可能会随着时间而改变。初学者可能需要更多听和说，到了中级以后，可能要多练写和读。所以，不要怕改变，只要记住，合适自己就是最好的。接下来，我们一起来看看有哪些常见的学习方法可以试试看吧。现在我们来说说一些常见的中文学习方法。其实每个人的学习方式都不同，但有一些方法是很多人都尝试过，也觉得有效的。第一个方法是看动画片学中文。很多初学者觉得中文太难，不敢听，不敢说，但动画片的语言简单，语速慢，场景清晰，是非常好的入门材料。比如小猪佩奇、小猪佩奇或者熊出没，这些动画片里有很多生活中的词汇，比如吃饭、起床、洗手、上学等等。你可以一边看一边模仿人物说话，也可以关掉字幕，试着听懂每一句台词。第二个方法是听中文播客或者有声书。如果你没有很多时间坐下来学中文，那就可以利用走路、坐车、做家务的时候听听中文。听力是学语言的重要部分，听多了自然就熟悉语音、语调、常用句式了。比如，你可以找一些适合初学者的中文播客，比如学中文轻松说这样的节目。每期都不长，但有主题、有对话，还有解释，适合每天听一点。第3个方法是使用闪卡记单词。你可以用实体卡片，也可以用手机 App， 比如 Anki 或者 Quizlet。把你想记的单词写在卡片上，一面写汉字，一面写拼音和意思。每天花10分钟复习，很方便，而且可以帮助你建立词汇库。记得不要一次记太多，每天10-15个就够了。重点是重复和使用。还有一个很受欢迎的方法是和朋友一起练习口语。如果你身边有也在学中文的朋友，可以约定每周1次，一起用中文聊天。可以互相问问题，比如你今天吃了什么？你喜欢看什么电影？如果你身边没有说中文的朋友，也可以试着找语言交换伙伴，用中文和他们交流。他们帮你学中文，你帮他们学你的母语。最后一个方法是模仿句子，重复练习。这个方法非常适合想提升说话能力的同学。你可以找一段中文对话，或者一个短视频，反复听，然后一边听一边跟着读，模仿语调和节奏。比如听到你喜欢喝咖啡吗？你就跟着说你喜欢喝咖啡吗？重复多次之后，你就能自然地说出来，甚至不用思考句子的结构。这些方法你都可以尝试，有的适合在家学，有的适合利用碎片时间，有的适合练口语。最重要的是，你愿意开始，愿意坚持。接下来，我想跟你分享我自己特别喜欢，也觉得很有效的一种方法。
也许你也会喜欢哦。在尝试了很多学习方法之后，我发现最适合我的方法其实是一个简单但非常实用的组合，我叫它听、说、写、用学习法。这个方法听起来很基础，但只要坚持下来，效果非常明显。我们一步一步来看是怎么操作的。第一步是听，每天我会安排至少10分钟的听力输入，可以是中文播客、动画片、电视剧，甚至是抖音上的短视频。重点不是完全听懂每一个字，而是让耳朵习惯中文的声音，慢慢的，很多常用的句子就能听懂了。第二步是说，这是很多人容易忽略的一步。听得再多，如果不开口说，是很难进步的。我的方法是，每天选择1、2句我听到的中文句子，然后模仿着说出来。我不要求自己说的完美，只要敢说，愿意练习就已经很好了。比如，我听到我今天很忙，那我就会大声说几遍，我今天很忙，我今天很忙。一边说，一边注意语调和节奏。慢慢的，这些句子就变成了我自己的语言，而不是背下来的死板内容。第三步是写。很多人觉得写字太难，其实写不用写长篇大论。你可以每天写3句中文，比如今天吃了什么，天气怎么样，心情如何。比如我会写今天下雨了，我没有带伞，我有点感冒。这些句子虽然简单，但非常实用。而且写的时候你会发现，有些词不会拼音，不会写，那就查一下，这样比单纯背单词更记得牢。最后一步是用。学习语言的最终目的是用，所以我会尽量把中文用在生活中。比如在超市看到香蕉，我会在心里说香蕉；看到雨伞，我会想雨伞。有时候我还会自言自语，用中文描述眼前的东西。比如我现在在喝水，那只猫很可爱。这些听起来像游戏，但其实非常有效。你不需要一定有一个人跟你对话，只要你用中文和自己说话，就是一种练习。听、说、写、用，这个方法让我每天都有接触中文的机会，而且每一步都不难，关键是简单而重复。就像运动一样，不是一次跑10公里才算有效，而是每天坚持跑1公里才能真正建立习惯。中文学习也是这样，一点一滴，日积月累，你会发现自己不再害怕开口，不再担心听不懂。原来中文也可以变得自然又亲切。你可以从明天开始试试看这个方法，相信你也会看到改变的。接下来我们来聊聊学习中常见的问题和怎么克服它们。在学习中文的过程中，我们每个人都会遇到一些困难，这是非常正常的事情。有时候不是方法不好，而是我们在坚持的过程中会被一些小问题打败。第一个常见的问题就是坚持不下去。刚开始学的时候，我们总是很有动力，每天都安排很多学习计划，但1、2个星期之后，慢慢就不想学了。这个时候不要太责怪自己，也不要放弃。你可以把目标调小一点，比如每天只学5个新词，或者只听3分钟中文，哪怕只是写1句话，也算是完成了任务。记住，重要的不是学得多，而是每天都学一点，哪怕很少，只要不停止，就还在进步。第二个问题是害怕说错。很多人中文明明学了不少，但一开口就紧张，生怕自己说错，被别人笑。我以前也这样，尤其是在和母语者交流的时候，总觉得自己说的不标准，很丢脸。但后来我明白，其实别人根本不在意你说的对不对，反而很欣赏你，愿意用他们的语言沟通。错误是学习的一部分，
不说就永远学不会。你说错一句，下次记住了就不会再错。其实我们小时候学说话，不也是边说边错，慢慢才学会的吗？语言就是这样，要大胆说，不要怕错。第三个问题是没有环境。有些朋友说，我身边没有人说中文，学了也没地方用。确实，如果没有语言环境，学习会更困难。但这并不代表你没有办法制造自己的环境。比如，你可以把手机语言换成中文，可以每天看一个中文视频，也可以录下自己读中文的声音，然后再听听哪里说的不对。现在很多语言交换平台和 APP 也可以帮你找到语伴，即使只是通过文字聊天，也是一种使用中文的方式。我还想提醒大家，学习过程中会有疲惫期，就是学了一段时间，感觉进步很慢，甚至怀疑自己是不是没天赋，这个阶段是最容易放弃的。但其实每一个学过语言的人都会经历这样的时刻，你可能没发现，其实你已经懂得比以前多了，只是你在往更高的目标前进时，标准变高了，所以感觉不到进步。这个时候，不如回头看看自己一开始写的日记，说的句子，你会惊讶自己已经走了多远。所以，不要怕困难，也不要因为一时的停滞就否定自己。学习语言是一个长期的过程，需要耐心、勇气和一点点坚持。问题总会有，但只要你不放弃，就一定会找到属于你的节奏和方法。接下来，我们一起复习一下今天学到的一些实用词汇吧。在今天的视频里，我们其实提到了很多有用的词汇。现在，我们一起来复习一下，让这些词真的变成我们自己的语言。第一个词是方法，意思是 way 或者 method。比如，你可以说这个学习方法很好，或者我还没找到适合自己的方法。这是我们今天的核心词之一，也是你在学习中会经常用到的词。第二个词是坚持，意思是 to persist 或 to stick to。学语言最需要的就是坚持。你可以说学习中文要坚持，或者我每天坚持听中文10分钟。这个词虽然简单，但意义很重要，它代表你有没有决心继续往前走。第三个词是错误，意思是 mistake。我们学习的过程中一定会犯很多错误，但错误是好事，因为它告诉你哪里还不熟。你可以说我说错了一个字，或者不要害怕犯错误，只要你勇敢地面对错误，你就比昨天更进步了。第四个词是环境，意思是 environment。语言学习最理想的情况是有一个好的语言环境，但如果没有，我们也可以自己创造一个小小的学习环境。比如说，我没有中文环境，或者我用中文视频创造语言环境。这个词可以帮你描述你学习的条件和状况。第五个词是改变，意思是 change 或者 to change。当你找到好的学习方法，养成好的习惯，你就会慢慢看到自己的改变。你可以说，我觉得我有一点改变了，或者这个方法让我改变了很多。学语言最开心的事情就是看见自己的改变。这5个词，方法、坚持、错误、环境、改变，看起来都很简单，但它们都和我们学习过程息息相关。你可以试着自己造句，用这些词写一句小日记，或者在脑海中回顾一下今天我们讲的内容。比如，你可以写，我今天学习中文的方法是听中文视频，我坚持每天听10分钟。虽然有错误，但我不怕。我没有中文环境，
所以我用手机 app 学习，我觉得自己慢慢有了改变。一句话里就用了5个新词，是不是很有成就感呢？语言的学习就是这样一点一滴的积累，把听到的词变成说得出的句子，把记得住的词变成用得出的表达。只要你愿意花几分钟复习，坚持一点点的练习，这些词都会变成你的朋友。接下来我们要进入今天的最后一部分，一起总结今天的内容，也给你一点鼓励。希望你继续在中文的路上走下去。今天我们一起聊了一个非常实用也非常真实的问题，你找到好方法学习了吗？一开始我跟你分享了自己的学习经历，从一开始的方法不对，没有效率，到后来慢慢尝试，找到适合自己的听、说、写、用4步学习法。我也和你一起分析了判断一个好方法的3个标准。第一，要能坚持；第二，要能用中文表达；第三，要让你觉得轻松有趣。我们还介绍了几个常见的学习方法，比如看动画片、听播客、用闪卡记单词、和朋友练习口语、模仿句子等等。这些方法你可以自由组合，根据自己的兴趣和节奏来安排。每一种方法都有它的价值，关键是你有没有去用它，愿不愿意试一试，坚持一段时间。接着我们一起讨论了学习中常见的3个困难：坚持不下去，害怕说错，缺少语言环境。我告诉你，不要因为犯错就停止，不要因为没人在身边说中文就放弃。我们可以自己创造环境，自己和自己对话，自己找方法去练习。困难会一直有，但你不孤单。我也走过这些阶段，也曾经觉得自己学不好，但一步一步走下来，我发现语言从来不是天赋决定的，而是每天一点点积累和勇敢表达的结果。我们也复习了5个关键词：方法、坚持、错误、环境、改变。这几个词不仅是词汇练习，更是学习中文的心路历程。你可以拿这些词来复习、造句、写日记，也可以把它们贴在房间里，提醒自己，我是在改变的，我在坚持，我正在用对的方法，慢慢变得更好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视频有帮助，欢迎你在评论区告诉我，你现在用的学习方法是什么？你遇到过哪些困难？你是怎么解决的？也许你的经验可以帮助其他人找到属于自己的方式。如果你还没有找到答案，也没关系，我们一起努力，一起成长。请别忘了点赞、订阅、分享给正在学中文的朋友。你的支持会让我继续做出更多有趣又实用的内容。最后送你一句鼓励的话：慢慢来，不怕错，每一步都算数。学中文的路上，我会一直陪着你。我们下期见，再见，再见哦。